接下来这首歌曲，我有点太高估自己，我以为可以背这个，可能是我选的那首太难唱了。对对对，因为这首是志本，志本歌哦。等你考空中呢，没办法，我们以后都是。志本歌是我还蛮喜欢的。那大家有看一些日剧《Hero》的话，有，是插曲，还是这个片尾？僵尸，I'm not sure.
就是对那外语的那个单元就不结束了。好帅啊！蛮新鲜的嘛，一个字都没有。